传送一封简讯给你，我好想好想你，想要立刻打通电话给你，我好想好想你。每天起床的第一件事情就是好想好想你，无论晴天还是下雨都好想好想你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 SDT 娱乐的练习生高颖熙，我特别感谢所有为我点赞的人，谢谢。然后我感谢南希和犀牛们一直在默默的支持我，我特别感谢能被大家看到，其实大家都是宝藏女孩，只不过一直没有被大家发现。就是跟我一起玩的小英娜，其实也很努力，只不过一直没大家看到。我希望大乐上了，我相信大家不管站在这里的还是离开了，大家还要继续努力，大家的路还长，还有更多的机会，不管我能不能成团，我都会让大家看到更好的自己，我会努力让自己站出来，然后让大家更多人看到，谢谢大家，我会继续努力的。大家好，我是七燕迪，感谢我的女团创始人们陪我一直走到了这里，希望我有争气，没有让你们失望。然后可能我不是最优秀的偶像，但你们是最优秀的创始人，我其实我特别开心，但是我现在就是因为我真的是一个超级慢热的人，然后现在就是不想跟大家分开，但是没关系，反正之后还是会见到的。对，就是现在这个情绪一下上来了，然后没关系，我等一下就好了。感谢你们，感谢女团创始人，谢谢。